师傅好，师傅好，终于打通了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。您看一下我71年属猪的，我痛经特别厉害。等等啊，还有孩子啊，哎。您需要多少张？54张。好，我许。我跟你说了，你要自己要记住了，不，这个孩子是很长时间的了，一直让你痛经的，听不懂啊？对，特别疼。医生说，如果里边的那个囊肿要消不掉的话，就得做手术了。我看看囊肿啊。还有子宫肌液。哎，是啊。你的左半边和右半边的后面都不好哎。必须做手术吗？等等啊，几年属什么的？71年属猪。不一定的，还不一定的。感恩菩萨，感恩菩萨。你现在子宫肌瘤不是很大，我看。4.5乘4.2。你现在赶紧呀，不能吃辣的东西。你看看能不能？我戒了。您戒掉，能不能？你如果实在嘴巴馋的话，想吃辣的东西，你就吃点酸的吧，好吧？还有，你能不能吃一点？去找个那个吃点那个经常那个像穿心莲呐，非常非常好，穿心莲，一直吃，常吃，好吧？你看看你会小下去的，好的，感恩菩萨，感恩师傅。你年轻的时候，我刚刚看到犯邪淫蛮厉害的，你自己要好好，自己要忏悔的，听得懂吗？是。你这个人太容易上当了，谁对你好你就那么骨头轻的嘞，线嘎嘎对人家好的不得了，哎。是，对不起。自己没脑子呀，没智慧呀，听不懂啊。我忏悔。好吧。感恩师傅。那我那个，您再看看我的肺，一直咳嗽的很厉害，都好多年了。我看一下啊。你的气管也不好，气管。对，是。你一直咳嗽。你咳嗽的话，跟气管每一次喉咙一痒，你就咳了。听得懂吗？对。气管这里我看有什么啊？一条黑的，我走进去看一看啊。你堵住哎，你这个有那个气管里边有炎症哎，小丫头，你这个有炎症，我跟你说，你吃那个穿心莲，绝对对两个都有好处的。好。好吧。我最近开了一些中药，可以吃吧？中药调理妇科和这个肺的。看一下啊。可以的。你叫他再帮你，你叫他帮你再加几味那个消炎的药，稍微再重一点，行不行啊？好，我先吃第一副的，先吃前面一个疗程的，然后第二个疗程再跟他说的。好吧，你自己再加一点穿心莲，他这个药不重的，我现在看药不重的。还有当归啊都有，决明子啊都有，补肾的黄芪啊都有。那里边有一个好像是就是蝉的壳是什么？那个能吃吗？没关系啊。那好，感恩菩萨，感恩菩萨。赶快吃吧，吃的话实际上有些中成药挺好的。中成药是你记住一句话，中成药是等于几千万人、上亿的人可能都吃过了，所以它的疗效显著，它才成为一个成药的。你听得懂吗？知道。好了。念经啊。那我这个肺需要专门念小房子吗？小房子，你现在念解结咒吧。解结咒多少遍？许愿念5000遍解结咒吧，好吗？好，5000遍。那妇科的话，我已经许愿了3个月的解结咒。你这个真的是，他这个灵性是蛮厉害的。他这个灵性每一次让你痛到你腰要 hold 起来，而且连背都痛。就是的。然后那个臀部也疼的不行，整个就好像
他好像把我的那个里边的东西给我攥住了一样，就狠狠的就折磨我。对，他就是他呀，一个小男孩，要命了。好，那我针对这个我忏悔108遍礼佛吧。你觉得够不够啊？礼佛108遍可以，你再给他念点姐姐咒吧。姐姐咒我许了3个月，3个月1万遍。哎，可以，好吧。好。那师父看你一直在诚心诚意的修，给你稍微加持一下，以后你痛起来不会这么痛了，好吧？但是你要听师父话的。好吧。我听。如果你以后痛起来不会这么厉害的，好吧？我最近都生不如死了，太疼了。你现在记住了，当你把人家打死的时候，人家也是生不如死，听不懂啊？知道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一定要忏悔的，好吧？这个已经算好的了，明白了吗？像你现在这种已经算重罪轻报了，我告诉你，让你当场现世报掉的话，以后不给你带到来世了，否则像这种杀业的，这种杀业它可以帮你带到来世的，听不懂啊？知道了。好了。那师父，那我费我许了108张小房子可以吧？108张小房子，可以。好。费你要多，你如果能吃的话，你一个是吃穿心莲，一个是吃点川贝母啊，好吧，川贝精啊，川贝母，好吧，多吃点川贝吧，好吧。你的肺那个川贝母要和荔枝熬在一起吗？不一定，不要的，就他直接川贝母的话，你直接就熬就可以了，直接吃。熬着喝汤是吧？喝汤，你可以加几片西洋参啊，好。因为你的肺要及时的需要恢复，需要恢复，你的肺是有一点风箱拉风箱，里边已经所以你有时候气喘不过来啊，它已经有点漏气啊，听得懂吗？前2天拍的 CT 说是那个什么轻微有点炎症。看见了不啦？好吧，没关系的，赶快吃吧，穿心莲一定要吃的，好吧？再加上那个老中医的那个药，应该没什么大问题。师父刚刚给你加持了一下，你乖一点啦，嘴巴不要乱讲话了，不要眼睛在乱看了。好，知道了，我忏悔。好了，再见了。感恩师父，我自己的业障自己背。